世事如此纷扰，还是看电影比较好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部真实到可怕的人性动画《控制》。在一个硝烟四起的城市里，所有的房屋都破败不堪，街道上一个人都没有，这让人不寒而栗。此时，一个男人在这残骸之中疯狂地奔跑，他漫无目的地飞奔着，他不敢停下脚步。终于，男人跑不动了，他倚在墙上休息，喘息声越来越重。此时，男人的身上响起炸弹的滴滴声，原来他的身上绑着炸弹。可是任凭他怎么撕扯，都没有办法将炸弹拆下。这时，一阵急促的脚步声传来，男人向一旁看去，他的瞳孔缓缓变大，眼神中充满着恐惧。原来不止他一个人被绑着炸弹。随着爆炸声的响起，他看着前方，面露难色，仿佛看见了自己最后的下场。这时，他身上炸弹的提示声越来越急促，他不知道怎样才能保住自己的性命，唯有继续奔跑着，永远没有尽头。镜头缓缓地向上方移动，一个面目狰狞的男子看着眼前的这一切。他身着西装，抽着雪茄，看起来极为享受。他拿起遥控器，吐出烟雾，犹如上帝般操纵着这座城市。随后，他按下了手中的遥控器，爆炸声此起彼伏。每当一个人被炸死，他就会将新的人放到废墟中，继续着自己的游戏。看似是战乱后的场景，其实这一切都只是某些人的游乐场而已。这是一部短片，但里面包含的内容实在是太多了。每个人都能从这个故事中找到属于自己的答案。生活使我们陷入迷茫，为了生存下去，我们不得不努力奔跑，即使明明知道努力可能并没有什么意义。炸弹就像是我们生活中的压力，随时都有可能将我们摧毁，纵使我们付出全部努力也无法逃过。所以我们的命运还是要掌握在自己的手中，这样你的努力才不会白费，更不会沦落成他人的玩物。好啦，本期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记得点赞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